因为像我就常常就是给网友骂说我心机很重。为什么？就是说我很爱哭啊，然后又说我就是，就因为有时候就是在节目上面就为了。就为了节目效果，就一定要有几个人是讲话比较很可恶的那种，就可能故意骂别人或欺负别人那种人，然后他们就会说我心机很重，我就觉得，要是节目上没有心机这种，没有这种画面，他就不好看啊。所以你是为了做效果，可是却委屈了自己被别人骂心机重。就因为就毕竟一定要有人是当坏人的嘛，然后就有人说我就是心机很重，然后又很爱哭，然后又怎样。瑶瑶，我懂，我完全了解你的心情，因为像我也常在节目为了做效果吃男明星豆腐，可是好不可能。我不跟你讲，我为什么？我想不跟你讲啊。当然了。你干嘛这样揭穿我？我也想要有一些苦肉计。你没有看到瑶瑶在哭的时候，一直做诸葛亮的姿势，为什么？他听到配乐，对不对？你失恋的时候听什么歌会哭？我对自己说，蜡烛点了。你听到自己唱这个还哭得出来吗？你就知道我多。所以你现在去唱这首歌，不会再哭了吧？哎，快哭了，不要再问好了，好不好？我们今天节目就做到这边了。就不会唱。坐到这边，那你先走啊。因为后面有通告，你就没关系啊。没有，后面很闲，都很闲。就不会唱。OK。对。所以你从小在家里乱哭的时候，哎呦，哎你笑中带泪，你哎呦，你境界很高哎，蝴蝶，我性情中人呢，我有我水一般的女人，你有境界，你也没哭，但是其实我跟你讲，他真的哭不出来，你是我遇过最不会哭的人呢，没有，但是我其实蛮容易受到一些事情的感觉，因为我们一直打击你，你从来都不哭哎，像你们知道有一个，你们刚刚讲电影嘛，你知道我看哪一部电影会想哭吗？哪一部？玩具总动员，为什么？哪一段？哪一段？好像是玩具总动员二，然后最后那个腊肠狗被拉得很长，有没有？然后他们大家很团结，有没有？对。然后他救，就在互相救，抢救同伴那种感觉，听到在抢救那腊肠狗被拉那么长，很痛的感觉，他还要去救他同伴，很感人。我想那一部很可怜的，我看了很哭很惨。他我不笨，我有话要说。第二集，当然了。第二集里面不是很多小动物吗？然后其中也是有一只那个好像类似腊肠狗的，然后它后腿是残废的，所以它的主人帮它做了两个那个支架。对，然后后来最后它好像是真的过世了，然后它就到天堂，然后到天堂之后它就自己在那边追逐蝴蝶，很开心。然后后面两个支架就变成它原来的脚，恢复了。对，哎，还是哭不出来。再想一下，再想一下。太干了啦！你要水会有这种，输了。宫崎骏卡通我会哭，那个《神隐少女》。神隐少女，我比较可以哭。哦，因为从这部超哭的，那个从头哭到尾。可是《神隐少女》哪一段啊？《神隐少女》开始在吃的那段，不是那个小女孩抱着白龙在天上飞的时候，她说：“我想起来你叫什么名字了，你的真名是琥珀川早镇主。”然后。忽然那个小白就变成了一条龙，然后鳞片全部都飞掉，然后两个人一起坠落下去，然后嘞，他就消气了。今天的哎呦，气氛很奇怪哦。真的，那不是宫崎骏，原来你也是让座的，你也是让座的，我每一个直线嘞，真的，他忘记他名字很久，所以你正常都忘记自己叫什么。然后那天看送行者也超哭的，送行者本来就是用来哭的，完蛋，我这样感觉好没人性哦。加油，下一个。你最近一次哭什么时候？最近一次哭，有一次你在上海帮我庆生，我很感动。哦，对了，上海庆生那一次，他现场唱那个那首歌叫什么？苏打绿，无与伦比的美丽。我没有想到，我以为你是只是唱。那个生日快乐！出来，出来，出来！打我！像我的女儿每次打电话给我，都说：“妈妈，你辛苦了哦。”她会讲这种话，妈妈，我爱你哦。是要给你拿零用钱吗？妈妈辛苦了，汇10万块到我户头。妈妈辛苦了，这句话实在太催泪。真的假的？真的。
是、啊、那妈妈就在家里煮菜，不是也应该说妈妈你辛苦了？那妈妈绝对是一边炒菜一边落泪。真的吗？对呀、啊，我只要说妈你辛苦了，她马上就是宝贝，你们家是摇钱树。那你这样哭的时候，你先生是怎样？我说我会晚一点，不知道录到几点，你不要等我，你要先睡哦，这样子。所以他几乎没有，然后到最后他会讲妈妈你辛苦了，我爱你，我最最最爱你这样子。我不是在问你先生的朋友。对呀、啊，他都被陷入那个情绪，你知道爱慕的人就是这样，他很喜欢把自己丢到一个就是情绪崩溃的状况。不理又怎么？自己想哭，假装没听到你的问题。你知道，就是我们每一年都会给我爸爸妈妈红包，然后都还没讲。其实我就。其实我赚钱其实也没有那么多，爸他们也不需要我的红包。是。那每一年过年我们都会给，你知道，跪在爸爸妈妈面前说啊新年快乐。他从来没有动过那个红包，哎，他留着要给你的。哎，我真的就觉得说，哎，因为你家很有钱啊。你会想说你给他们之后，他们可能就拿去用了或怎么样？他没有用，舍不得用。我告诉你，最后这些钱不在于钱，不是起家瑞丽。历来在康熙讲过那么多感情史，都是靠他爸的钱堆出来的。这种东西其实还是会感动啊。哪种东西？就是生老病死，然后听到他们在讲，其实会感动的，真的会感动的。所以你是会有眼泪的人哦。有啊，我其实笑点哭点都很低啊。因为我觉得亲情的那个情节真的很难对付。像我最近哭最惨，除我刚刚讲的宋颖姐之外，就是那个钢铁擂台。哦，那个。他爸爸答应他说我帮你打这场拳击的时候，那个真的是把我哭惨了。钢铁擂台我比较哭不出来。你真的没有哭吗？因为我就一直觉得他比较是煽情的。我连看熊马吉都一直哭。我也是。你知道最后熊马吉很感人。对，很感人。我看功夫熊猫也。功夫熊猫我也哭。哎，玩具总动员我也哭。钢铁擂台有一段我有哭，就是他带那个机器人出去溜达。然后那个机器人不是把他举起来那一段，那一段我有哭，我想说他应该是很需要父爱，可是他爸跟他在那边对话的时候，我就觉得有点太煽情。因为做儿子的人，可能长期一生都会处于那种跟自己的老爸有一个很微妙的关系，就是又想证明给他看，可是你如果有一天真的证明了，你比你爸，不要哭啊！Come on，来来来。太莫名其妙！如果真的来讲一个笑话好了，好不好？